上主，求你开启我的口，我的口要赞美你。上主良善宽仁，请赞美他的圣名。上主良善宽仁，请赞美他的圣名。请大家前来向上主欢呼，向拯救我们的磐石歌舞，一起到他面前感恩赞颂，向他歌唱圣诗，欢呼吟咏。上主良善宽仁，请赞美他的圣名。因为上主是崇高的天主，是超越诸神的伟大君王，大地深渊都在他的手中，高山峻岭都是他的化工，海洋属于他，因为是他所创造，陆地属于他，因为是他所形成。上主良善宽仁，请赞美他的圣名。请大家前来叩首致敬，向造我们的天主跪拜，因为他是我们的天主，我们是他牧养的子民，是他亲手领导的羊群。上主良善宽仁，请赞美他的圣名。你们今天要听从他的声音，不要像在麦尼巴那样心硬，不要像在旷野中玛撒那天。你们的祖先看到我的工作，在那里仍然试探我，考验我。上主良善宽仁，请赞美他的圣名。我四十年之久厌恶那一世代，我曾说这个民族冥顽不灵，他们不肯承认我的道路，因此我在圣怒之下起誓说，他们决不得进入我的安居之所。上主良善宽仁，请赞美他的圣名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上主良善宽仁，请赞美他的圣名。天主，光明的创造者，你是上天的光明，你以慈父的手臂创造万物，照顾人类。黎明使星光隐退，海洋披上一层淡红的外衣，湿润的微风吹起，给大地洒上滴滴露水。朝日东升，夜影逐渐消失，象征基督的晓星，唤醒大地，不再沉睡。上主，永不没落的太阳，你是光明的光明，你是大能的至一，至一又有三位。救主，我们歌颂你，向你俯伏敬拜，愿你皆圣父及圣神同受赞美。阿们。天主，求你给我再造一颗纯洁的心，在我身内注入坚强的精神。天主，你是仁慈的，求你怜悯我。你有丰厚的慈爱，求你消灭我的罪过。求你洗净我的过犯，消除我的罪愆。因为我认清了我的罪过，我的罪恶常在我的眼前。我得罪了你，唯独得罪了你，我作了你视为邪恶的事。因此你在判决时显示了你的正义，你在断案时表现了你的公正。的确，我在罪恶中出生，我的母亲在罪恶中怀孕了我。是的，你喜爱内心的真诚，求你使我的心灵充满智慧。求你洗涤我，使我洁净，洗涤我，使我洁白，白于雪。求你使我听到愉快的歌声而喜乐，使你所折断的骨骼再度著弱。求你转面，不要看我的罪过，消除我的一切邪恶。天主，求你给我再造一颗纯洁的心，在我身内注入坚强的精神。求你不要驱逐我，疏远我，
不要从我身上剥夺你的圣神，求你再赐我得救的喜乐，以慷慨的精神扶持我。我要引导恶人走上你的道路，罪人也要归依你。天主，我的救主，求你豁免我的血债，我的口舌必要宣扬你的公义。上主，求你开启我的唇舌，我要亲口赞颂你。因为你并不喜欢祭献，我献上全燔祭，你也不会悦纳。天主，我的祭献就是痛悔的精神，你不轻视痛悔和谦卑的赤心。上主，求你对希翁广施慈爱，为耶路撒冷重建城门。你必悦纳合宜的牺牲、祭品和燔祭。那时，人们将把牛犊呈献在你的祭坛上。愿光荣归于父、及子、及圣神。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天主，求你给我再造一颗纯洁的心，在我心内注入坚强的精神。耶路撒冷，欢乐吧，因为万民都要靠你而聚集到上主面前。上主的一切选民，请赞美上主。你们要欢庆佳节，歌颂上主。天主的京城耶路撒冷，上主惩罚了你，是因你的罪行。你要以善行赞美上主，颂扬万世万代的天主。好使他在你内重建帐幕，为你召回一切俘虏，使你万世万代喜庆欢乐。你将放射灿烂的光辉，大地四极将前来向你膜拜，万民由远处都向你蜂拥而来，献上礼品朝拜在你内的上主。他们将以你的地区视为圣地，要在你内称呼那伟大的名号。你将因你的子女而喜乐，因为他们都将蒙受祝福，聚集到上主面前。爱慕你的人多么幸福，看到你安享太平，如何高兴。我的灵魂，请赞美上主，因为我们的天主上主，从多灾多难中，拯救了他自己的圣城耶路撒冷。愿光荣归于父、及子、及圣神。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耶路撒冷，欢乐吧，因为万民都要靠你而聚集到上主面前。希翁，你要赞颂你的天主，他向大地发出谕旨。耶路撒冷，你要赞颂上主。希翁，你要赞颂你的天主，因为他巩固了你的城门，降福了你城中的子女，也使你的四境平安，让你饱享上好的麦面。他向大地发出自己的谕旨，他的圣旨即刻迅速传递。他降雪有如羊毛，他杀伤好似飞水，他抛下冰雹好似碎石，他发出寒气，水便凝结。他一发言，冰块即刻融化，他一去气，静水立即流动。他将自己的旨意晓谕了雅各伯，把自己的戒律启示给以色列。他从没有这样恩待过任何国家，也从未向他们宣示过自己的律法。愿光荣归于父、及子、及圣神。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希翁，
你要讚頌你的天主，他向大地發出御旨。我已同基督被釘在十字架上，所以我生活，而不是我生活，而是基督在我內生活。我現今在肉身內生活，是靠我對天主子的信仰而生活。他愛了我，且為我犧牲了自己。我呼求至高者上主，是恩於我們的天主。我呼求至高者上主，施恩于我们的天主。他必从天上施恩来拯救我。呼求施恩于我们的天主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。我呼求至高者上主，施恩于我们的天主。由于我们的天主慈悲为怀，翌日才由高天照耀我们。请赞美上主，以色列的天主，因为他眷顾了他的子民，拯救了他的民族。他在自己仆人达美的家中，为我们兴起了一位大能的救主。正如他曾藉众圣者的口说过，就是藉他历代的先知所作的许诺，一位救主将救我们脱离敌手，使我们摆脱仇人的掌握。他向我们的祖先广施仁慈，他常念及他的神圣盟约。他曾向我们的先祖亚巴郎立誓，赐我们脱离敌手，无忧无惧，生活圣洁，行为正直，虔诚事主，终身不渝。至于你我儿，你将称为至高者的先知，你要作主的前驱，为他预备道路，使他的百姓认识救恩，使他们的罪得到宽恕。这是出于我们天主的慈怀，令翌日从高天向我们照耀，光照那坐在黑暗中死荫下的人群，引领我们的脚步走上平安的道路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由于我们的天主慈悲为怀，翌日才由高天照耀我们。天主创造了人类，并借圣子救赎了人类，他仍然时时照顾我们。现在我们怀着依此之情向他祈祷。上主，求你俯听，求你照顾你的子民。仁慈的天主，求你指引我们的脚步走上圣德的道路，使我们常思念真实、公正和高尚的事物。上主，求你俯听，求你照顾你的子民。为了你的圣名，不要永远抛弃我们。上主，不要废除你与我们订立的盟约。上主，求你俯听，求你照顾你的子民。求你看我们忏悔的心和谦虚的精神，悦纳我们的祈祷。因为凡信赖你的，绝不会蒙受羞辱。上主，求你俯听，求你照顾你的子民。你曾借基督召叫我们充任先知的职务，求你使我们忠实地宣扬你的威能。上主，求你俯听，求你照顾你的子民。我们的天父，愿你的名受显扬，愿你的国来临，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，如同在天上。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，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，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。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，但救我们免于凶恶。上主，求你广施恩宠，使我们在你的护佑之下，小心翼翼地遵守你的诫命，现世得蒙抚慰，来世获享永福。因你的圣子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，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，永生永王。阿们。愿全能的天主降福我们，
保护我们免于灾祸，引领我们到达永生。阿们。